今天我们学点有意思的效果。刚刚的效果，第一个是音效可视化效果，比如这样。外卖到了。好的。第二个是视频涂鸦效果。今天我们就用一个人一台手机来复刻一下这效果，小白也能学得会哦。这两个效果来自电影和电影。首先我们来复刻《小的斯科特追看全世界》中的可视化音效。首先我们要对电影进行详细拉片。我们来看这个片段，电话铃声从背后响起，出现音效动字。再看这一段，铃声响起，同时出现放大音效动字。开始复刻。我们先拍一段这样的素材，好的，马上，然后再拍一段这样的素材。先把素材拉到轨道上，然后添加字幕，调整数值到合适大小，添加音效和配音，把中间这段素材截开，复制一层到字幕轨道上方，选择抠像，自定义抠像，选取人物，选择应用效果。这时候字幕就在人物下方了，选中字幕，添加关键帧，在音效结束处调整字体到合适大小。另外的字幕也是同样的操作。到此效果完成。我们先拍一段这样的素材。吃饭了。好的，马上。把素材拖入轨道，添加音效，添加字幕，选中字幕，选择动画循环吹泡泡效果，调整速度位置大小，效果就做好了。同理，我们还可以这样形容这个效果。然后我们来学视频涂鸦效果。我们先对电影剩下这个片段进行拉片。从这个片段我们可以看出，它整体是对身体轮廓、五官进行涂鸦。然后我们就进行复刻。我们先拍一段身体律动的视频，然后打开 AE。别关，这个效果用 AE 是真的简单，请相信我。我们打开 AE， 双击这里导入素材，新建合成，双击素材进入图层，选择画笔，把绘画选项这里改成单帧。接下来就是一帧一帧的画了，按照身体轮廓、五官，也可以按照心情随心所欲的画。这是个极考验耐心和身体的工作。画完之后，点击这里，选择效果绘画，这里选择开，然后点击文件导出，添加到渲染队列，输出模块这里，格式选择 QuickTime， 通道选择 RGB 加 ALPHA， 最后点渲染就可以了。渲染好的视频素材直接拖到需要添加涂鸦的素材上，效果就做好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音效可视化效果和视频涂鸦效果。如果你有看到有趣的拍摄和剪辑，但是你又不知道怎么剪辑和拍摄时，你可以来找我，我们把它低成本复刻出来。本期我所有用到的素材都可以进行领取，方便大家来学习练习。